好了，我们看到这个双方的选手应该是已经进入到各自的对阵房进行准备了啊。Lance 不愧是作为曾经站上过 TI 舞台最高颁奖台的这样一个队伍，现场还是有非常多的观众来支持他们。对，也是看到 Loda 再一次站在了 TI 的舞台上，也很久了。是的，感觉 Loda 作为他们的一个教练之后，整体 Lance 的一个队伍打法风格好像会更加的有章法一些啊。你来看你问一问教练来说一下，两位都曾经我觉得教练的作用主要还是体现在比如说跟队伍分析一下你们哪些地方打得有问题，然后该别人有哪些打得比较好的地方，就往一个比较正确的方向去引导选手。那会不会就是说某些教练他可能个人的一个特点特别的鲜明，所以说带出来这个队伍会让你有很明显的感觉，这就是老打带出来的队伍。现在有 Lance 会有给你这样的感觉吗？感觉没有。但因为还不太知道 Loda 带出来的风格队伍是什么样子的，如果这个队伍成绩很好，如果他队员换了以后也这种风格的话，你会感受得到。对对对，因为他带的第一次你是没法感受到的。是，原先我们说到 Lance 可能就会想到 TSI 那一年他们非常具有统治力的一个表现。对对，这支队伍在当年对于兵线的理解，对于带球的一个理解是非常深刻的。但现在这支 Lance 好像因为版本的一些更迭的原因，也没有说是考虑特别偏向于带线推进的一些阵容体系了。现在这支队伍就感觉每名选手的个人能力抓机会能力都很强，都每个选手就除了五号位就都基本在很多比赛中有亮眼的发挥，就不是哪一个比如超级大腿超级明星这种感觉。是的，他们也是一个打团队节奏可能会更加为主要核心的这样一个队伍。可能是不是这样一对比来讲， RNG 的一个打法风格在现在来讲也是会以团队节奏为主要核心，不是说因为现在其实我们可以看到有些队伍在打四保一的一些体系嘛。RNG 他们在现在这个比赛前半段的一个表现，你们觉得他们是打这样的一个套路的吗？还是会像之前 LG 他们这种打团队协作会更多一点？我觉得 RNG 最大的问题就是他们其实平时的小比赛或者一些线上比赛或者一些训练上他们表现得非常好，可能是在一些比较重要的线下比赛中经验不足，导致他们输掉很多比赛或者导致他们很多状态都不好的情况。所以我觉得他们最关键的不是自身的实力，不是队伍的实力，就是经验然后心态。狗哥怎么看？巴师傅，你觉得这种情况要怎么样调整比较好一点呢？我觉得你是教练的话会怎么做？只能告诉他们一些自己比如说以前有些什么例子，怎么可以做好这些，怎么可以不怯场发挥好。然后教练的话还有一个就很好的职责，就是把阵容选好，对吧？我也觉得安琪这个队伍的实力是肯定，我觉得他就不应该是一个败者组的队伍，好吧？我是这种对安琪的一个了解的，因为平时国内的多塔水平也了解比较多嘛，然后就感觉跟老半天危机的级别差不多。对啊，因为其实在这次比赛开赛之前的话，安吉他们是在中国区的一个预选，然后一路非常血腥的杀出来，然后进入到我们本次比赛的一个主赛事的。然后我觉得虽然这个问题可能问得有点残忍啊，这巴师傅作为一home的教练也应该跟安吉在这一整年过程当中是有非常多交手记录的啊。就对，其实说出来你们可能不信，就是我们打 TI 前可能训练两个月跟 RNG 训练的战绩可能是个19开，可能打20把，可能打20把就能赢个一两把。这么夸张的吗？对对对，就因为他们训练特别厉害，可能打比赛发挥没有那么好。那你应该对他们现在的一个状态特别有发言权了，就是他们现在最主要的问题可能还是你说的在这个自信心上面来讲没有打出一个特别好的一个状态。也希望我们 RNG 能够在接下来比赛当中去调整一个心绪啊。接下来的话我们来看一下 Lance 的一个赛前宣传片。Just colleagues, man. Colleagues, man. We're in it for the money, that's it. Then we're gonna leave. Don't talk to each other at all. Don't put that in. We're all clowns in our team. Everyone in our team is like a different sort of clown. We have a lot of fun together. I think it's easy to work with each other. We're at boot camps 9 out of 12 months. We're gone from home. If you don't enjoy each other's company, it's going to be very hard to spend that much time dedicated just playing Dota and, you know, being with your teammates.
I think everybody tries to help each other. We have an environment where anybody should be able to say whatever they have on their mind. Just a little bit of cheating, man. Last year, there were these four guys plus Koikpa, and they were not really one unit. They hadn't gone through all these things that they've done now. Hug me, Tommy. At this point, I think that they're 100% a team. You're going down. Over the year, you could see a steady improvement rate, I'd say. I mean, when I joined, I don't know before. But I always felt like the team was moving forward. Having Loda help us throughout the year has been huge, especially when it comes to like understanding how to function as a team. You get that? What I focus on is to make them into competitors, make them into professionals. So when we first made the team, the plan was always to build something long-term. Obviously, at the time, we weren't the best friends or the greatest players, but all of us went into it with the idea that you want to have personalities that we think match. Everyone has always been individually very good, just that we haven't really been able to like mash together that well. We have a lot of different play styles. Edin, as captain, so far has helped us fit each other. When the game starts, Insaner tries to lay out the game plan, and he says like, all right, guys, let's go do this and that. It's time to push, it's time to go roach, it's time to high ground, come on. And once we're kind of in uncharted territory, Mickey usually takes over. He's the strongest player. Mickey does things that I could not do. Mechanically, that kid is raw talent, and I think that he could have made it in any game. It's just that he chose Dota, or maybe Dota chose him. We didn't make TI last year, unfortunately, but making this TI has always been the goal. Just by having played so many tournaments and so many events and losing them, I think we've learned to kind of like deal with these negative emotions and kind of like force them out of your thoughts and just focus on playing the game. I don't think there's a lot of pressure on us. I think we're like the kind of underdogs coming to this tournament. I'm going to be super nervous, but I'm fine. But I'm going to be fine. I'm going to be super nervous. Because I know my team's going to carry me. At the end of the day, the best team wins. So being able to understand each other is very important. It never works out like you think, and there's always upsets. Even these teams that have been crushing us several times, we can beat them. And at TI, anything is possible. Okay,欢迎回来。我们刚刚也是看了Lance他们在赛前拍的这样一个宣传片，感觉整体在赛前的备战氛围是非常轻松的。 大家在这个草地面前，然后去面对镜头聊一些自己战队在这一年过程当中所经历的事情。是的，就是我觉得这个团建做得非常成功。巴索有做这种类似的团建嘛，当教练的时候。嗯，可能还没有，得学习学习。这个我觉得这是一个比较不错的建议啊。这种其实你看刚刚这两个片子，感觉有一个特别典型的区别，就是刚刚在采访 RNG 的时候，RNG他们在公司他们说了，就是这段时间我们RNG的口号是RNG永不放假，对吧？就是他们的这个神经绷得非常的紧。但是你看刚刚的 Lance 在这一个拍的片子过程当中，感觉就是他们非常的轻松，就是对，而且感觉就是 RNG 就是刚才是莫奈跟国土在采访嘛，就感觉不是那种很有信心、很那个的。然后 A 队这边就感觉他们很放松、很有信心，还尤其他最后那句话，TI 要国际邀请赛中什么都有可能，就感觉很有信心。是的，对，这可能跟 RNG 他们在今年一整年承受的比较大的一个压力有关吧。因为我们知道今年的一个赛制改革之后的话呢，中国区的一个预选赛一直竞争非常激烈的。 对他们在这几个比赛过程当中，而且好像在之前他们杀入的几个 Manner 或者 Major 表现也并不是特别的好，对自己的一个信心可能会有一定的降低或者打击。一直输一直练，然后练得好了又出去打又会跌落。而且就是其实他们是在国土加入了以后，就是队伍变得打比赛更加沉稳了。在国土加入比赛之前，就他们其实每个 Manner 都去了，基本都是一轮的。但是就国土加入之后，就是对这个队伍起到了非常大的。 不管是经验上的问题，还是一些团队上的作用，都是很明显。你看，说国土和阿福这两个选手在一起配合有比较默契感比较足，然后比较合得来了嘛，契合度比较高。然后他们的哦，然后后面他们又是加入了新的教练，包子，也是之前就多他中国圈比较有名的中单选手。嗯，经验很丰富，而且他的打法一向都很稳，在这方面的话，我感觉他可能会给傻德。 非常有用的建议，对，有用的建议和很大的一个帮助吧，我觉得。RNG现在应该是国师无双承担着团队当中四号位的一个责任，然后由阿福原先的四号位去转型了，作为一个五号位。是的。门瑞，你觉得这样的一个换位，作为一个原先曾经打辅助的选手，怎么样评价一下现在这个换位情况？其实现在四五的一个分工又开始。
界限啊不太明显起来了。其实我觉得在比赛里面四五的一个分工，五号位无非要做的就是最重要的一个点，我觉得还是一个视野跟团队的一个大局的一个掌控能力，我觉得这是比较关键的。然后四号位来说，其实发挥空间就特别大，不管是在你有装备或者说没装备的时候，你一定是团队里面进攻性一定要强一点的那个点，我觉得这个才能够把一个队伍的整体潜能给发挥出来，这个比较关键，我觉得。对的，其实从刚刚上一轮这个 TNC 对阵 VG 的比赛可以看出来，两支队伍在对于三号位跟四号位资源倾斜或者说选手表现上来讲，他们的一个区别也逐渐开始变模糊了。你像之前有一盘应该是牛头跟小小，就这两个英雄在中期的经济其实没有什么特别大的差距情况下，不太好去定义哪个英雄是一个三号位和四号位，就变成了团队当中可能只有一个辅助位置，然后去另外几个点各自按照资源来进行一些分布或者是发挥的这样一个情况。我觉得就现在四号位五号位最大的区别是五号位有时候要做替死鬼，因为现在很多四号位也买野也做视野，对，但是五号位比较难玩难在哪里，一个是他有时候要做替死鬼，没钱刷的时候有可能要五号位去开路呀，就是，对，帮大哥开路去送死，对吧，撞物， 对，而且就是玩得好的五号位是你既要有视野，既要能保大哥，既要做替死鬼这个角色，你还要有时候你在团战中能有一个好的技能释放，对，要生存下来要有一个好的技能的切入，你这个感触很深呀，你很难，好不好，只说很难，啊，是，所以说现在是选择让这个阿福去承担这样一个比较难的位置，是吧？能力越大责任越大嘛。而且阿福以前打的话，他就是比较偏五的四号位，他的打法不是那种就是四五分圈很明显那种，对，其实他就比些也比较适合打这个五号位。没错，然后国师无双应该算是在一个四号位置上面辅助上开发性比较强的一个选手吧。像印象很深，在之前他开发过类似于四号位主宰的一些体系，还有像现在四号位的白虎的套路，他玩的也非常的熟练。怎么评价他现在四号位上面的一个表现？你觉得国土现在是一个指挥型的四号位，还是他是一个操作型的四号位？我觉得国师无双这名选手现在 RNG 他的四号位，我觉得就说得非常简单，他可能不是最好的四号位，但是他肯定是最适合 RNG 现在的四号位。为什么呢？因为感觉他给 RNG 带来的不仅仅是就他个人四号位技术上面的东西，就是可能他有时候会自己少一点资源，会给多打一点局势这种感觉。我是觉得国土出现在赛场上就已经作为同龄的嘛，对吧，国土今天应该30，应该赛场上最大的那个选手了，我觉得的话，就是他现在还保持这样的状态在打一个 TI， 因为他 TI 一就开始参加了，现在已经是 TI 九了，对不对，21岁开始打 TI， 现在打了30岁了，是，是不是，你这话说的怎么感觉好像有点扎心。不扎心，我觉得人还能保持在赛场上，我觉得就狗哥很羡慕啊，狗哥很羡慕，我相信国土肯定也很羡慕狗哥。你不羡慕吗，巴叔？我不羡慕。两支队伍在 BP 上面来讲，几位你们觉得哪支队伍的英雄池可能会更加的具有侵略性一点，或者说是更好在 BP 上面取得优势一点？我觉得 A 队。A 队嘛，玩的比较多一点是吧？对，是的。不能被套。A 队之前小组赛里面给我印象很深的一个 GA 体系，我觉得他们打的是非常不错的。还有我印象很深是 A 队的蜘蛛，他看你两手英雄，有可能他前两手就会选出来。就在小组赛中其实有这种情况，但是绝活比较自信，就是第二手就点出来，我第一手点个冰女，那第二手直接点蜘蛛，也而且都赢了。对，这支队伍的蜘蛛应该算是他们非常自信的一套体系，对，就跟刚刚 TNC 的一个套路可能不太一样。蜘蛛英雄本来一开始就不是一个单出的英雄，他本来很多队伍打蜘蛛体系都很成熟，他就算蜘蛛被压他的也能赢，是因为他蜘蛛体系打得好，不是因为他蜘蛛跟英雄打得好。对，是，也是看到 RNG 这边在对战房里面还是比较放松的，并没有那种很紧迫的感觉。然后感觉 Lance 来到了线下以后，跟他们之前拍宣传片的状态好像有点截然不同啊，每个人手上都好像有一堆的纸在这边研究对手的一个对，这是数据。然后 RNG 这边比较放松，是笑得比较开心。其实你没到线下的时候，你永远感受不到那个压力，对不对？你只有在进入对战房坐下的时候，身临其境，对，你才能感受那个压力，知道吗？你被淘汰的时候才感受那个沮丧，走出这个场馆的沮丧。但是有些选手他其实在这个，我们也是俗称为大心脏选手，就反而是在这种人多或者说是压力特别大的情况下，能发挥出自己特别好的一个状态。表现欲比较强。你觉得你是这样的选手吗？我可能是吧，应该不是啊。就是你觉得谁是这样的选手？巴师傅算不算？巴师傅应该也不是，他是比较激动类型的，好吧？他一般就是赢了以后会比较表现的出来，就是表现的写在脸上，你知道吗？亢奋，对，比较亢奋。就是打比赛如果
比较顺利或者结果比较好的话，人会比较亢奋。嗯，我这种输赢表现变化不大的。但我印象当中，我觉得巴斯夫一直是一个这种运筹帷幄型的选手，就是比赛整体过程当中好像全部在自己的计划当中。他都是别人吹的，你别信。比赛好像马上开始。Versus Hengji Game One。而且这两支队这种 BOE 的话，他们肯定昨天晚上或者说今天讨论了很久，互相有研究，都做了战术，可能今天拉到台上的全白费了，发现两边选择跟想的不一样啊。啊，很有可能。那还有一种可能就是完全读透了，都读透的情况下，那怎么办呢？那可能会在 BP 上面或者打法上面有优势。来，是，这就可能考验出教练的智商的问题了，是吧？嗯，安吉这边是先搬掉了 Lina， 一手搬 Lina。与众不同啊 ！A 队搬了小鹿和大牛。最近妮娜这个英雄好像是上场率不是很高，但是胜率好像还不错。因为这个英雄现在就是比较明显的是有输出，然后线上比较厉害，打团的时候他那个 T 能受限，对，施法距离比较安全。但是不是说四号维金娜很厉害吗？为什么一直没有这个战队去选择选四号维金娜去打一个强线上呢？要搭配一个，我觉得要搭配一个强力的一个三后卫，然后这两个点配起来的话，四号维金娜就会特别突出它的作用。就比如说 SK， 或者说斧王这种，或者人马其实也还不错，也还不错。对。安吉斯第二手搬掉水人，啊，阿纳斯的水人确实玩的是非常乡村小狗吧，感觉。嗯。后来这个狗也玩得很好，可能单纯就觉得 A 队的水人玩得好，胜率高，对，有可能。哦，有注意到 A 队这边没有搬毒狗，第三手搬人搬的是 POM， 安吉的 POM。莫莱特这位选手应该是安吉的绝对核心，我基本上就是这个队伍的任何训练赛或者比赛，他都不会让自己的大哥作为一个扛压位来制造这么一个选人环境的。因为这个选手能力很强，值得信任。是的。靠他赢，没错是吧？对，总单我觉得傻的王子玩的也挺好的，就是感觉上下限有点偏差有点大，就是状态起伏比较大。这名选手对，可能跟他心态有关，就是上限很高啊，太年轻了，然后心态有时候可能会有些不太稳定。大家是RNG的这手帮人帮完以后是 A 队的先选 ，A 队其实也有可能选毒狗，而且就是 A 队的四号位小仙女胜率极高，不知道安吉有没有就针对这个点。是的，有想过没啊？巴斯夫是想过的是吧？你怎么针对你球队？我觉得安吉会放，因为安吉的有一两套体系是全能或者哑巴盾的三号位的体系，因为这两个三号位是比较好打小仙女的。对，对他三号位哑巴盾确实玩的挺多的，三号位哑巴盾全能这种英雄玩的特别多。这个毒狗这英雄这版本火焰鹰是因为优势路大哥大半部分都是一些力量英雄近战核，对不对？你一般选毒狗这个英雄，对面大哥是个一号位是个近战核，你基本上就是五号位已经克了别个一号位。哎，果然小仙女来了，花仙子。是的。那感觉 RNG 的全能和哑巴盾会选一个。那选的话是不是给前两手？要选全能前两手就给出，要出哑巴盾的话可能三四手。直接来了，老路哑巴盾，感觉就是跟之前。对他们的了解就差不多，没有太大的出入。是，但是我觉得既然你这么选 A 队肯定有应变的办法，他肯定知道你可能会这么，因为我都想到了，他们不可能不想到，对不对？对，有道理啊，巴叔吹得好，可能你想到他们没想到，那怎么办？那可能就是他们觉得这些东西太低级了，想玩点高级点的。对对对，拿点高级货出来。然后之前他们 A 队小仙女一般配的都是马尔斯这种，然后那个波西的马尔斯确实比较牛逼，但是小组赛里面好像我们看到没有很多队伍去玩马尔斯这个英雄，而且选出来基本上还输了，对，基本上输了。是的，马尔斯相对于说容错率比较低，因为他比较偏团，如果团打了不过的话，肯定自己就也没有什么去刷钱空间，就会越打越穷嘛，而且是个跳刀英雄。 对。然后他看到哑巴盾这英雄已经出来，也可能是做一个针对哑巴盾这个点的线上英雄来选。哦，虚空假面，这个英雄算线上打哑巴盾还不错，肯定是就正反补会补的哑巴盾。这两个应该是比较看保人的那个人吧，因为他们两个都有被动，一个是沉默，一个是晕。是的，谁先欺负谁，感觉哪个就有优势。但是基本上是走优势路的会有优势，因为优势路不管谁保就有野拉等级高。我进塔也方便是吧？对对，只要线好就行。因为虚空攻击比较高嘛，不塔兵。
而且虚空点出来的话，在团战里面跟小仙女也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 combo 组合，其实。对，而且就是可以先大，然后。而且其实以前 RNG 的打法，他们很需要这 flyby 的三号位去玩一些团战点，像潮汐这种、全能这种能给团队带来帮助。但哑巴顿这个英雄是对团队带不来太大的帮助，如果在被动的情况下。对。所以他虚空的团战其实有点碾压了。就不像全能这种英雄，我虚空罩了，我还可以放个大招。我比较期待魔土这把玩杀，他配哑巴盾走猎的话，还要带节奏。哑巴盾一般他可能会放他 solo， 然后自己单玩，自己会游走。对，安吉也打过四号位的拉希克，所以国土的英雄肯定会待定。等一下先出，阿福的英雄五号位。他们现在安吉的阵容比较缺先手。对，先手然后团战点。团战的那种反手点是不是 Warlock 的话很有可能点出来，比较不错。是的，还可以啊，推进。对，推进办了个 AA， 那他办 AA 啊。对啊，他选 Warlock 肯定得办 AA 啊，双蓝。他就怕对面的酱油又是团战英雄，线上又压不住，感觉没得追。这个炼金办的也挺不错的。哎，对，办了两个前排骷髅王和炼金。我觉得同时 RNG 在补全他们阵容的同时还要防着一个点，就是蜘蛛这个点。那他们这个阵容还是会配蜘蛛的，所以我觉得这个点就是你后面选了两个英雄，如果很怕蜘蛛，他有可能 A 队在第四手直接选蜘蛛的。A 队选蜘蛛概率比较大，但是他整体阵容庞大，蜘蛛就是不是很有搭配性，但是单玩的话，你阵容都被克制的话，还是比较吃力的。是的，他这个队伍其实他选蜘蛛都有时候都不是很搭，他就是他就是觉得他蜘蛛玩的厉害，玩得好，对，他就觉得就这么简单，对，他就很简单，我蜘蛛玩得好，你针对不了我，不怕你针对，不怕你对线。哦，安吉是点了五狗，这个点是对虚空有个小小克制，把那个蜘蛛给败掉了。A 队的话可能会选冰女，我觉得就之前他们配的比较多的五号位。这个英雄冰女这个英雄很厉害，现在这个版对线上厉害，然后能推线保大哥，虽然说能抢一点钱，但是他中后期也不弱，对大哥的帮助比较大，线上也不错。主要看他的定位吧，如果这个冰女选出来打五的话，其实后期我觉得后期其实多个人对，因为他后面有钱的一个天赋嘛，他技能也很厉害，技能也很厉害，改了个大招现在很厉害，但是线上可能没那么好打，如果选冰女的话，他保虚空的话进攻性其实不是很强，因为其实他线上大哥是个虚空，就酱油最多就推推先拉拉也就行，要有游走能力，资源能力，对，选杀差不太多，因为虚空是能站住哑巴盾那一路线的。是，看一下这边 A 队还在考虑，想了很久啊，备用时间还有50秒，所以这个备用时间还挺关键的，说实话你要是低于20秒的话，你可能最后两手就没有机会想东西了。对，你要需要抉择的时候就没时间了。冰女那 RNG 这一手一定不能乱选啊，火猫还行，因为火猫是一个稍微能打蜘蛛的，如果这一手不能打蜘蛛，他肯定直接选蜘蛛，想都不想。对啊，火猫点出来犹豫一下， RNG 的火猫也是中优都走的，火猫也算是一个先手开团点，一个节奏型中单，他五号位偏防守，这个点的时候蓝猫这手点的有点棒，你不觉得吗？是的，因为他们没有那种硬控，只有火猫这个 DC 软控，对，很软，只是这个控。而且如果火猫走中的话，也是对线打不过蓝猫。是的，但是我觉得 RNG 如果在过了对线期，火猫一个高等级的一个 TC 的话，在面对 A 队这边虚空这个点，我觉得还是很好处理的。其实火猫在一定程度上，我觉得，但是其实就是第一波团战遇到，如果双方开团开起来 ，RNG 是不好打的。对，第一时间不好打，但是 RNG 他们要拉扯啊，小技能互相救一下，骗骗技能才好打。是的，但他们是一个哑巴盾配火猫，我就觉得他们中期冲脸来的话，其实输出也是够的。话说回来，这边 RNG 的火猫有可能是个大哥吗？有可能啊，搬了个干贝兽，确实这个英雄感觉他们很难杀。缺个肉吧 ，Alice 这个阵容没人顶了，你不能让虚空去吃技能，吃死了怎么办？吃死了团战就不用打了呀。蓝猫是个切入型英雄，然后两个这边会先出最后的英雄，少一个三号位，少一个稍微顶一下前排的，然后最好跟虚空还有一定的。配合，三号位跟虚空也配合的，还是近战吃技能的，应该
哇，我想到了一个，但是 A 队好像不啊，马格纳斯猛马 buff 怪，跟小仙女走线上也不弱，给虚空加 buff， 而且算比较肉，体质比较好，他可以出梅肯那种跳刀，出大鞋的站起来，对对对，团队装猛马，但是他们好像不玩这种体系。那几位比较倾向于现在安静阵容当中，拉希克是一个辅助位置这样的一个。他现在就是看看他核够不够，如果不够的话，他可能会补个中单或者补个核。因为是 Alice 先出嘛 ，Alice 的话先把阵容补全了以后，莫莱特这边就安静这边最后一手看一下把阵容补齐。他就十秒钟了，他反正也得出了。嗯，我感觉 A 队这边其实点一手人马还不错啊，安静啊人马挺好的，控制并不是。看一下，对，人马打团的话可以，没有时间了，随机了吗？这是这应该是选出来的吧？是选出来的吗？应该是选出来的吧？我觉得可能是选出来的哈。我觉得不是，好像时间是真的不够了。我觉得不是，因为他第五手搬人，他没有搬，是的，就他最后手搬人没有搬。但是话又说回来，有他有没有可能他是想搬飞机选另外一个直接？点慢了，因为安吉这个阵容配飞机也是比较不错的。对，我觉得很有可能会是这种情况。他想搬飞机，然后在最后的时间里面把他们三位点出来。对，然后他没点上那个飞机。对，最后那个三位没点，因为他不可能选一个飞机这个阵容。这个的话，选这个飞机就比较适合他们刚刚采访说的最后一段话，是不是？一切都是有可能，一切都是未知的嘛，对不对？那么问题来了，为什么他让了安吉一个有一手不搬，空办了？一切都是未知的嘛，黑的嘛，没问题啊，就是这个问题。那这样的话，感觉这个阵容 RNG 还是比较有优势。哎，选了个迪法斯，选得很好，我觉得。是的，这手迪法选出来，感觉让 A 队有点难受了这一把。因为本来就是一个算节奏比较慢的阵容。是的。然后中路又是一个法和，碰到一个迪法斯。打蓝包用的，因为打虚空也还可以，迪法，因为迪法比虚空刷得快。他诚信比虚空还，虚空打不死他。对，然后飞机这种对敌法也没有威慑力。 A 队的阵容而且整体偏脆啊，我们看了一下，感觉就像一个砸技能的阵容。他们这个是的，那么我们先不考虑他们在最后一手到底是出于怎么样的一个选择，没有去办掉对方的英雄，并且出了一个看似有点奇怪的飞机，但就从阵容来讲的话，几位你们怎么分析现在 Alliance 跟 RNG 阵容的对比？我觉得 RNG 七三开阵容，我不知道呀，一切都未知的吧。这个巴师傅觉得安吉的阵容比较更好一点，是吧？对，那主要是他们的强势期可能会要比对方领先在哪些点上面？主要就是他们本来就是，如果他面对迪法斯是一个快节奏，但是他们的虚空加飞机这两个核，然后中路四个蓝猫，感觉他们快不起来。嗯，这个然后他们的资源分配会不够，会利用不起来，这样的话会导致他们很难打，而且他们是除了虚空的大招，是没有太多的硬控去管这个迪法斯的发育。是的。就感觉他们在前四手的话，其实应该算是小组赛的一个诚意之选了，每一手都是在自己各自位置上面擅长的使用英雄。对，但在最后一手飞机好像把整体节奏给打乱了。对，我觉得这个飞机很大几率是随机出来的。嗯，好了，那我们在这个赛前的话呢，也是有一个教练的采访，一起来看一下。Hello， 大家好，在我身边的是来自 RNG 的教练 Super， 我以为你要选个龙骑士呢。没想到没有选啊。包爷问一下啊，最后一手对面没有搬人，你当时的感觉是什么？我觉得他们交流上出了问题吧，没点到最后一手搬人。有没有觉得哎可能是个机会？我觉得他们的 BP 非常好，要不好打啊。你是认真的吗？应该是认真的吧。行吧，我们看一下 RNG 在这个教练选了个不知道什么阵容的情况下打得怎么样。我们把画面交给解说。观众朋友大家好，您现在收看的是2019年国际邀请赛败者的第一轮 Alliance 对阵 RNG BOE 的比赛，我是本场解说 Fragan。 大家好，我是解说 Yuno。 那么在今天早前结束的两个 BO3 当中呢，老干爹和 VG 应该说是帮中国军团开了一个好头，那么这一场是来到了更为关键的一场败者组 BO1 的比赛，也是中外对抗 RNG 对阵 Alliance。 是的， Alliance 在最后一手BP 上面的话是出现了一些问题啊。我们现在不太确定他这个飞机到底是在想在班位上搬掉，还是说最后一手真的是想选飞机。对，就是不说这个飞机是不是点错选出来，但是至少最后一手是空班，对吧？对，再见了宝贝儿。我觉得在 BOE 的比赛当中出现空班这种情况的话还是比较失误的吧，我觉得。对，就像包子说他们后面的沟通可能会出现一些问题。是的，我们看一下这一把的一个分路，看到是国土的拉希克，
下路迪法师跟虚空拼手速，这个虚空手速还是比较快的，抢到了这个赏金神符，然后跳着舞蹦走。是他们这个双裂的话，拉希克的 T 不是特别好接，哎呦，这边直接被拿到了一血。是的，亚伯顿这个无光之盾 CD 没有转好，被一个一级飞机比较高的伤害直接带走。是，他们前边的话，飞机一个火箭弹幕的 CD 还是比较快的，这追几步的话是能追死。这里邪影芳龄是很早就绕到中路，但他这个绕后的位置不是很常规，是反掉了中路的一个眼。对，他刚刚甚至有点想找一找信使，已经踢走了。中路是个常规的火猫打蓝猫。火猫打蓝猫这个对线你怎么看？都有机会吧，这边看一下下路。下路这里阿福是叠了虚空四层毒，但是被踢过来的邪影芳龄一顿狂点，被点跑，然后虚空跳过来想卡身位，让邪影芳龄继续输出。迪法师也过来想护一下，走进树林问题不大。这一局的话 Lance 是选了一个比较偏三合发育的一个阵容啊，飞机蓝猫加虚空，然后他们这个四号位邪影芳龄也是这个选手的一个绝活。是的，中路对线其实就是蓝猫的那个电子涡流嘛，改了一下之后，其实蓝猫现在对线是比以前要强很多了。对，就是他四级有一个小的强势期。对，不过六级你说单杀的话，我真的蛮看他们对线，包括是那个控服的一个情况，还有有没有酱油游走，所以这两个英雄都是单杀能力特别强的一个点位。对，而且火猫应该也是傻德的比较招牌的英雄之一。是，我觉得可能是他除了黑鸟之外玩的第二好的英雄。这局我知道 RNG 是亚巴顿打三号位是比较多，但是我感觉他们如果说是让拉希克跟毒狗走一路的话，他们会有一个关接一个那个斯雷大帝一个组合，但是他们让亚巴顿打三，然后拉希克打四的话，就是上路这样的一个配合其实是会有点困难的。对，线上没有 combo， 拉希克只能去单挂对方的酱油，比较难形成击杀，而且在对方飞机拿了一血的情况下，可能装备会起得比较快。其实 Flyby 这个选手给我印象比较深的还是他的夜魔跟潮汐玩的是比较好。三号位亚巴顿之前应该是在有一个版本一号位 Swin 比较流行的时候，他用这个三号位亚巴顿去打对方的近战核心是比较好打的。是，最近亚巴顿打三的话是还有一些吧，但是不算特别流行。对，打五或者打三都会有，不是一个常规选项。对，但是有一个三号位的亚巴顿呢，这样他中期其实这个拉希克的空间会比较大。是，这一局的话 RNG 最后一手迪法师嘛，分析台也说这一手选的很好，主要是他比较克制于对面的一个核心蓝猫嘛，这种法核是比较被迪法师克制的。对，就砍两下一个大招，基本上蓝猫就很难生存了。是的，包括中期火猫的这个 TC 二连，就是岩羊锁，对蓝猫的克制也比较明显。我看到很多顶尖的蓝猫都会在打火猫的时候选择先做一个吹风过渡，然后再去补这个辉光血晶石。是的，不然就是看上去火猫这个 TC 好像不是硬控，但是一旦蓝猫被控到的话真的很危险。包括之前我印象比较深的是小组赛有一盘，就是当时液体给 Miracle 选了一盘蓝猫，然后他那盘蓝猫是一个非常飞的蓝猫，给的配置也很高，他是小黑加冰女双光环保的一个绝对核心蓝猫，然后他也很肥，但是呢在面对对方有天怒法师情况下，他没有选择出吹风过渡，直接出血晶石，然后被天怒法师中期是制裁了好几波，最后是死了14次这个蓝猫。这个版本蓝猫如果直接出血晶，真的有一点点的就是看不起对手的感觉。对，就是感觉奇迹哥这次比赛打的是整体来说比较贪，但是我记得在之前的比赛当中呢，就是 A 队的中单他的蓝猫是一般来说对方有火猫或者说有天怒这样的强点控来限制的话，都会先出一个吹风，他对蓝猫的理解也是比较深的。是，现在就是蓝猫比较怕被控一下嘛，像什么艳阳锁之类的，你如果说被控一下之后很容易被秒掉。对，然后 A 队这个队伍呢其实也算是一个比较偏绝活的一个队伍，但是我们看到 RNG 的准备工作做的也是比较充分，他们应该是在第一轮就办掉了 A 队一号位 Miki 比较擅长的一个水人。对，一般来说这个水人应该是第二轮被办比较多，这次 RNG 应该是针对了一下。对， A 队的话花仙子现在是非办季选的，我小组赛也解说过好几场 A 队的比赛嘛，但是我觉得这个花仙子确实放了没太大问题，就我个人感觉就是没有必要说是把这个英雄给搬掉的，其实我觉得效果一般。对，其实他单放一手邪影芳龄应该是还好，之前我记得小组赛有一场比赛是 EG 的比赛，他们当时同时选到了水人加邪影芳龄，然后出一张变化仙子，那个暗影之境其实也挺夸张的。是，他是有一个配合在的话，花仙子的能力能够增强。对，好，现在比赛又重新开始了，我们回到比赛。
这里下路迪法师已经是把虚空的蓝削得差不多了，加上毒狗的消耗，现在下路 RNG 的两个人应该是站得会比较稳。对 A 队的话也是在这次比赛当中第一次拿出一个三号位虚空假面的一个打法，是的，在近期也是的，这三号位虚空假面之前也见到比较多了，就是在以前的版本啊，这个版本倒是比较少，都是打一的。这个先手花还是让迪法师踩了一朵，稍微的消耗一下。对，冰女现在挂人真的很厉害，不过她的出门装，她的芒果是已经消耗光了，是完了吗？对，一般来说我感觉会带很多芒果，大概至少三个吧。冰女感觉跟巫妖的出门装差不多，芒果都要多带一点。对，下路这里是一波动手找毒狗，但是虚空打的是敌法师，还是打了一波消耗，并没有想去击杀。是敌法的话，他前期的一个战线是不太强的，他最强的话是配上一个加血的这种能加血的这种酱油，比如说一个 Warlock， 然后他上去跟对面换血，他会比较的赚，而且并且可以消你的蓝。对，就是敌法师作为一个大核的话呢，最好一般来说还是配一个保人酱油会比较舒服。是，这边国士无双应该是吃了一个加速神符，来到中路想尝试一下杀鸡，他踢开了树林，应该是找到了小鸡，找到了信使，但是还需要再多 A 几下。他得有他信使的一个视野才能够去击杀这只小鸡。对，刚才好像说是鼠标有点问题，但是现在 RNG 已经准备就绪了。对，由于中路的话是前边被开局吧就反了一个眼，所以说是现在视野方面是 A 队这边占多一点。有急速符，但是信使拉了一下嘛，也是看不见了，没法追了。中路火猫蓝猫补刀是五五开的，这里毒狗的状态其实已经非常残了，还在吸引火力，掩护敌法师补刀。其实这个时候毒狗就算死一波也不是特别伤，说实话，还是强动了一波。王冠关自己漂亮，但是虚空走了上来，对，还是得死。阿福这一波我觉得他从点人把对方技能勾引出来，包括吃芒果关自己，已经是吸引了对方两个人很长的时间，是应该是掩护了敌法师至少有四到五刀。没办法，因为他这个酱油能做的就只有这些，因为配合敌法师想要击杀对面是有一点难度的。对，这样他回去以后呢可以补满状态出门，还可以帮敌法师带一波装备，我觉得他这波死还是可以接受的。对，基本上敌法师如果配的不是那种奶系的，或者说配的是像默克这种的话，就线上杀人都是能力比较弱的。对，这里莫奈也是学了两级的法球，虚空又没蓝了。上路亚伯顿等级高了以后呢 ，A 队的这个优势路也是不太容易形成击杀。是，所以亚伯顿想杀他没那么容易，只能消耗一下国土这边，因为国土比较脆，对相对来说好杀。这波动手打出了阿拉西克的一个恶魔敕令。线上的话双方的发育还是比较均衡的，虚空是学了两级被动跟敌法师在这边硬刚，但是一下不出，有点难受啊兄弟。吃了个魔棒还好跳走了。是的，反应还算比较快，他如果吃魔棒再砍一刀的话可能跳不走就要被单杀 了。没错，这里看一下中路一波动手，花仙子一波游走，火猫还是踩了一朵花，再中一个诅咒王冠，蓝猫再往前跟看伤害够不够，再开一个火盾应该是杀不掉，杀不了。拉希克过来游走，看一下这个斯利亚蒂能不能晕住啊，这个心灵方走位还是不错的，火猫也是没蓝，锁一下应该吃芒果捆了一下再替花仙子也吃了一个芒果啊，吃了一个魔棒，好可惜。对，这一波刚才如果是能替中的话就是稳死了。对，不过一级替的这个范围确实也比较小，对，是非常好躲的，毕竟是人家绝活小仙女，还想再绕后应该是没啥机会了。对，他刚才走过来的位置其实是被视野看到的，中路的保护眼都已经补上了。 Alliance 这一局还是比较照顾中路的，他先帮中路反了对方线眼，然后放了上下两个河道的双视野。对，而且对面野区还有视野，这个视野补得非常的早。对，应该说这个前期视野做得很到位。对，反正 RNG 这边的视野是基本上现在是一直是属于落后状态，左下角在地图上可以看到的。这一波亚伯顿是硬吃了一波飞机的伤害，然后飞机在追这个老鹿，弗莱拜吃了一个大药给老鹿一个套子，两个人互相掩护撤退，他还有下一发火箭弹幕躲了一个 T， 这边危险了。是的， Minky 这一波走位应该说还是比较漂亮的。你气不气？你气不气？ A 队也是一个轮盘队啊，
是这个队线还是开局说的问题吧，他没有办法有人给他定位让他去放这个撕裂大地，对，他命中率太低了。夏洛把迪法师赶走，这个迷宫一直在 S， 就是把迪法师的 Blink 要逼出来。是这一局大哥的发育很关键，因为蓝猫是会被迪法师克，但是这个虚空的大招是克迪法师的，是的，所以说两个大哥的发育非常影响这一局后期的一个走势。而且因为这一局 A 队的飞机比较肥，他中期应该也是会站出来打架。没错，这个福贝还是被他装到了，手速非常快。这里下路一波找虚空，魔棒想跳躲被牵手中了一个关，能不能砍到梅兰啊？起身直接爆死了，叠了很多层。花仙子开影之剑也是没有机会再追。上路这一波有车 ，A 队把线逼进来，稍微的磨一下塔。上路还好是个哑巴盾，不然感觉被冰女和飞机这样消耗根本遭不住。对，一般的三号位单战线是不太好站的。是。然后老陆来到下路，这个时候跟毒狗走一路，想打一些配合。对，我觉得他这个决策非常正确，一定要找能杀的那一路去击杀，去突破。是的，之前博士无双尝试了几波单游，效果不是很好。带着一个假眼进对方三角区，但是这个眼是在对方的针眼下，针眼之下，而且回来的路上还被眼看到了，这被动。还好莫奈是反应比较快，用三技能是反弹了一个诅咒王冠。是。中路火猫战线到七级，带一本 TP， 然后蓝猫也是以发育为主。他们对线期过完的这个经济是五五开差不多的。对。迪法过来单出一波圣坛。由于酱油也没有往这边多走吧，所以说他们也没有出现中路击杀的情况。嗯，只要是平稳战线，然后线野双收的话，不太容易出现单杀。对，哇，这边囤了茫茫多的野怪，啊，哎呦，开大收！这一波安吉好像没有任何人能够去影响啊，在那个位置没有视野，也没有去能分到这一波经验。这波大野飞机收的还是很舒服的。是的，冰女应该还是刻意稍微让了一下飞机的经验。这一局 Miki 的飞机是无解肥。嗯，冰女这里路过来拉一波野怪。对，其实双方这一局都是一个三合偏四合发育的阵容，所以说打的都不是特别的着急。是，现在整体经济是比较接近的，但是A 队这边是飞机刚刚收了一波野怪嘛，所以说现在经济全场最肥，而且是领先对面迪法师1000的经济。对，因为迪法师这个英雄他需要很长一段时间刷钱，他不会说像蓝猫一样那还能够中期我过来 滚一两波来收割一下的。那迪法师大部分时间其实虽然他有大招这个技能，但是我觉得大部分时间还是刷钱为主，而且没有狂战斧的话他刷钱效率其实是比较一般的。对，就是迪法师从刷钱到参战的周期会比一般的核心要长。嗯，是，他也比较吃装备领先，所以这个时间就需要他的队友帮他去撑起来这个局势。对，现在整体形势对 RNG 来说我觉得不是特别乐观，他们很需要一个就是比如说拉希克这样的英雄能有个阿托斯之棍会好一点点，不然他们留人就靠火猫的这个冲脸 TC。 对，其他点位不可能上去卖的，拉希克吃不了技能，毒狗不行，然后只有亚巴顿能吃技能，但吃技能不代表他能把人留住，然后迪法师肯定是这段时间要刷钱，所以他们现在的形势整个阵容来说不是特别的乐观。他们这个时候进攻的配合点可能就是在毒狗先手关加拉希克后手 T 的这个 combo 上，然后更多的可能会打一个毒狗关加亚伯顿救人的防守反击，还是以保迪法师发育为主。是，主要是对面也有救，就是那个花仙子到六级之后有个恐吓嘛，还是有救人点的，就是不好说他这个先手。这边调整一下，又重新开始。啊，这波蓝猫直接控高处直接启动，又是躲开了四大地。这一局拉希克的撕裂大地其实作为一个先手踢来放的话确实是不太容易命中对方的人，而且 A 队的核心还是比较灵活的。是，上路想动一波飞机，但是亚巴顿一个人是根本没有机会。对，亚巴顿这个英雄线上只能是战线，没有什么击杀能力。这一局有个很大的问题是视野上， A 队他在四分半的时候就开始补眼了，他做的眼比较早，所以能看到拉希克他出去补眼的一个动作。对，这点是 RNG 在做眼的这个时机上面是有点吃亏的，有点落后了。对，落后了。其实刚才蓝猫吃奥数符之前，拉希克的站位包括身后有没有人蹲他们都能看到。是的，
现在双核的话一直持续发育，如果说赌狗加拉希克这个双人组没有再找到节奏的话，这一局现在刷钱方面的话非常的吃亏。我们看到赌狗拉希克这一波是来上路，想找一下对方比较肥的飞机，而且是开五来的，看一下先手有没有机会。飞机的站位还是比较猥琐，在塔前徘徊，而且这一波 A 队虚空有大招的破雾了，这边判到了一个冰女，先手关注拉希克放技能，这里已经有人 TP 了，冰女应该是有机会能杀，这波要看能不能撤回来。亚伯顿是硬顶的一波伤害，开大招，火猫也过来，这波 RNG 人很多，蓝猫也来了，对，蓝猫也来，先贴后排一个毒狗杀掉，蓝猫奥束缚，酱油一换一，看了一下没有深追，是的，蓝猫自己的蓝也不够，他还没有出到假腿，所以蓝量不是特别足。对，这波是都打过来对双方的中单，但是两边的一个核心还在发育，但是这样的一个节奏对 RNG 来说是不能满意的，有没有再继续杀一波的说法？这波是给小兵顶塔防进塔强冲飞机，找到了火盾，然后冰女也在分担伤害，这里一本 TP 虚空假面有大招落地找位置，飞机也吃零的伤害，边缘大很漂亮，大柱火猫没有控制飞机，先杀死火猫，这波 Boxy 的大招放得很完美。是这波冲塔的话他们想杀这个飞机没问题，但是输出没有跟上啊，对，感觉爆发还是差了一点。这里起身又是一个被动，两个被动，敲晕毒狗，三个被动，这个人品有点好，蓝猫粉过来一个拉住，亚巴顿好像大招还没有转好， CD 差四秒也被击杀，国士无双这里也危险，上路打了一波 RNG 的四人团灭，这一波冲塔想杀一个飞机，结果是没有杀成，反被对面的技能给支援了。对，之前就说因为这个时候虚空有大招，还算是目前阶段比较强的一个反手， RNG 打进攻的时候需要注意这一点，或者说算到这一点，如果对方虚空支援过来之后自己能不能撤回来。对，虚空大招确实真空期比较久，但是他们刚才那个位置的话是虚空是有大的，如果说能得知虚空没大然后进行那波冲塔的话可能会更加稳健一点。是的，RNG 的人复活之后还是全员来到上路，对，一定要拔对方的这个优势鲁伊塔。现在的话是知道虚空没大了吗？对，就正面推，我看这波回放，对，冲进来找飞机。其实 RNG 的这三兄弟的爆发并不是很高，然后虚空落地大招的这个位置大的也非常好，完美，对，没有关注任何一个队友。这段时间的话感觉 RNG 如果再是去主动找节奏的话不一定打得过。然后虚空这里三连被动啊，蓝猫赶过来收割，这波对 A 队来说应该是一个完美节奏，现在只能拖一拖了。对，之前也说 RNG 这个阵容可能打主动进攻不是那么容易，在没有足够先手关的情况下，上路是拔了对方优势路一塔，火猫留魂，现在迪法还在刷他的狂战，这局一定要拖了。但是虚空假面这个英雄也非常喜欢跟你拖，虚空，然后他们的蓝猫，然后包括飞机，他们的三核心大后期是非常强的。对，就是 A 队这一局阵容其实也不怕拖。对的。然后 RNG 目前的情况是不得不拖，因为他现在打不过。冰女这边的反眼做的还是非常到位啊，看到冰女基本上已经是把自己的半场全部都是把对方的眼反掉了。RNG 目前是没有任何进攻视野的，下路蓝猫在，哇，直接一个边缘大的位置又是很不错，蓝猫可以输出，虚空也可以输出，完美，对，输出跟控制打得很足，但是火猫一个极限火爆体应该是没死，反杀两个下路，漂亮这一波杀得。这波是吃了个魔爆，然后反杀了，是而且配合两个队友吧。对，然后上路的亚巴顿是被对方的三人合力击杀，但是这一波 RNG 是非常赚的。是，续命的魔爆呀，刚才是差一点以为就被秒了。对，因为刚才其实虚空蓝猫的配合已经比较完美了，虚空大的那个位置，蓝猫可以输出，可以给控。他们接的是100%的是完美的，所以说这一波队友的一个支援和他自己正好身上一个魔棒，也是 A 队这边的一个伤害计算没有到位。对，打回来了一点，现在整体的经济的话已经是拉平了，差距很小了。
也是 A 队刚才稍微的有一点贪，就是他们下路两个大哥动手，同时上路动手，他们想在两路同时开花，有一点贪了。对的，因为对方毕竟是有一塔可以支援人的。RNG 这个时候要么就是拉希克或者说是亚巴顿，肯定是要去带一路危险线的。嗯。这时候要吸引一下这个 A 队的火力，然后他们的敌法师才能够安全的刷钱。就是需要有人帮敌法师打信息。对。飞机这一局是战鼓之后直接 BKB。天辉下塔正受到攻击。这波亚伯顿直接是进对方主野区。A 队是做了针眼的，做了挺多，就是防止你这边有一个视野。亚伯顿可以前排卖。这里安静应该是提前来守这个上路的赏金神符了，提前站这个位置。火猫是在做吹风。下路敌法师知道虚空没大，看一下这个下路赏金符要不要去抢一下。蓝猫补了个慧光。对。15分钟的符没有打起来。RNG 是控了3符，因为 RNG 是连续上路，然后下路的话 A 队虚空跟敌法各吃一个。是。现在虚空的大招已经好了，不知道他们会不会集合开一波雾。来了。三人开雾没有带虚空，他们可能就是三人靠近虚空那边，如果有人守塔的话直接冲塔。对，他们不带虚空开雾，虚空露线，然后开雾找虚空，这样这个雾稍微的隐蔽一点。是。现在的话 RNG 并没有想要去守这个外塔。现在是敌法师出狂战斧的一个小真空期，而且飞机直接露线了，直接明推啊。这波 RNG 有点想守，选择三人开雾往下路去赶，看能不能抓个单吧，就是如果有人想撤的时候，下路那个塔应该没多少血了吧。亚伯顿应该踢塔下了。嗯，这波还是想打行影芳龄破雾，是躲了一手 TC。 哎，这里阿托斯第一波应该是有机会控住蓝猫，配合一个灵魂猎手的伤害，再给一手关让蓝猫滚不走，但是起身虚空一个大招配合恐吓蓝猫滚走，虚空大放的位置又是很完美，接个大招，伤害很炸，火猫冲进来踩了一朵花，再想撞魂打出路，但是被冰女抑住，一山传不走，传走踢一下收一个形影方灵，敌法师也赶了过来，飞机赶到战场，这波 RNG 要先撤一下，飞机大招是砸空了，双方打了一个酱油互换，大哥都没死。亚巴顿被导弹追踪，他是没有大招了，但是给自己放了一个光之盾，还是成功逃脱。嗯，这波 A 队也没有大招了，也没技能了。是刚才那个位置动蓝猫，其实 combo 接的还是比较漂亮的，但是因为是四五号位的一个配合，伤害还是差了一点。对，差一点点伤害，结果是被对面一个花仙子的恐吓和这个虚空，他们非常着急嘛，技能肯定也来不及沟通了，就一起甩了。对，就一起放了。但是我发现其实这一局虚空假面的几个大招放的还都是比较精致的。是。而且虚空刚看到应该是出了一个挑战，在 A 队这个阵容没有前排的情况下，他作为一个小前排存在。嗯，这个阿托斯第一波吧，对，第一轮伤害打得很高，但是蓝猫不致死，为了防滚走毒狗关交掉，然后虚空大住对方两个配冰女大招，伤害很足。火猫第二天切进来是刚才被花控了一手加冰女一个 E， 伤害打得不是很流畅，然后收了对方一个酱油。对，这波比较难受就是冰女那个大第一时间没有人能够打断。对，不然的话伤害其实 A 队也不是特别够，一开始因为飞机当时没有赶过来。对，其实这一波河道开团可能双方都没有想到，本来想的是应该是一个一塔的攻守战。是，其实今天的四轮 BOE 的话，我觉得就是以往的话四轮 BOE 其实我都会有一些这种比较肯定的预测的。嗯，但是在这一次 TI 的话，我觉得四个 BOE 都说不太准，我感觉互相的一个实力都非常的接近的，包括这一局打到目前的这个15分钟左右的一个时间段，两边的经济都是非常接近，而且就是往后打来说的话都是各有机会的。是的。拉希克的话也是由游路前面所说嘛，他是补了一个阿托斯之棍，是比较关键的一个道具。对，这个时候有阿托斯的拉希克，包括毒口先手关可以接拉希克的后手 T 以及火猫 TC， 因为我们看到这个蓝猫还是没有出吹风的，他是出装还算是比较偏发育，就是稍微有点贪，先出了慧光去刷钱，所以这个是可能是 RNG 的一个机会。
稍稍谈了一点，如果他是有吹风的话，比如说拉希特想阿托斯阿柱接 T 的时候，他可以吹一下自己躲一个 T， 对，这样的话他就不会出现那么危险的情况了。嗯，包括这个火猫的一个艳阳锁是一样的道理。打完这一波之后呢，双方应该会再回到一个发育的阶段，飞机快要 BKB 了，然后这里 RNG 还是要保底法师的狂战。火猫这一局是一个二杀一死一助攻的数据，然后蓝猫的话是411，这里冰女前期的助攻是比较高的，一杀一死九助攻，参战率非常的高。然后阿福的毒狗的话是两杀四死两助攻，因为确实 RNG 这个阵容呢，前期其实边路毒狗保敌法并不是很好保得住敌法，然后边路的亚伯顿配拉希克也不是一个常规的杀人组合。对，其实成长性来说的话 A 队他毕竟是有三核，他的成长性可能会更高一点，但是 RNG 这边他的酱油的成长性也是非常高的，特别是这个毒狗，我感觉在酱油不管是打四还是打五，现在最近打五比较多嘛，我觉得他在五号位里面算是一个成长性非常高的一个酱油。是的，应该说是在本次比赛当中非办必选的一个英雄，是也是选出来之后胜率比较高的一个英雄。对，主要是现在肉山嘛，比以前来说更新了一个 A 杖的掉落，所以说对于一个 A 杖毒狗这个他的一个发挥来说应该是非常关键的。对，就是很多酱油后期都是有成长的，是，而且毒狗也比较克制一些核心英雄，包括有 BKB 的大哥，然后像吹风拉希克包括全能骑士都是挺被毒狗克的。这一盘往后打的话呢， A 队这个三核确实他们的个人发挥的空间很大，但是 RNG 的优势在于他们有两个强反手救人点，一个三号位的亚巴顿，还有一个毒狗，所以 RNG 这个阵容可能在团战当中是更偏拉扯一点，然后 A 队的话虚空这个大招可能会起到一个一锤定音的效果。是，那这边还需要调试一会儿，我们现场的粉丝能不能给 RNG 加油一下，我说 RNG 你们说加油好不好？ RNG RNG RNG， 好的，非常棒，相信阿季也能感受到我们主场观众的一个热情啊！在前两场不就三当中呢，应该说胜者组的两支中国队也是面对到了非常强劲的对手。是。第一局老干爹对阵 VP 是2-0拿下，然后第二局 VG 对阵 TNC 的话 ，TNC 其实一直以来就是有巨人杀手之称，看上去可能是东南亚的一支队伍，但是他们的实力在 TI 上的发挥都是不错的，包括也是第一局是战胜了 VG， 然后 VG 呢让一追二，连扳两局战胜 TNC。这次 TI 我是真的特别的开心，因为第一次是在中国的主场，然后现场的观众都能听到我们中文的解说，我觉得是非常荣幸的一件事情，也是非常感谢大家能来到现场来观看我们的 TI 的比赛。对，这一场 RNG 对阵 A 队败者组 BOE 的比赛，其实我认为 A 队在败者组的八个队伍当中，我个人感觉可能实力是能够排在前三的队伍，他的这个小组赛积分也是非常高，其实只差一分在胜者组败者组之间，是跟很多强队打成了1-1平。是，主要是 RNG 对阵 A 队，我比较担心的就是因为之前 RNG 的线下赛一直有一个诟病嘛，就是线下赛可能会有一些发挥的有些失常，因为他们应该说整体队伍的磨合时间，包括这个俱乐部组建 DOTA 2战队的一个时间都不是特别的长。对，包括他们的人员也是在期间进行了多次的更换，最终找到了一个比较理想的配置杀入了 TI。是，我觉得他们是非常不容易的，就是组建这么一个 DOTA 战队，而且是在组建之后在第一年就是打进了 TI。 对，其实 A 队的情况呢也差不多，你要说 RNG 是新组建，那 A 队应该就是蛰伏了许久，作为一个 TI3 的冠军，在中期其实就是在欧洲区应该是挣扎了很长的时间啊，这一次能够杀入 TI 对于 A 队来说也是非常不容易的，而且 A 队的目前的教练还是他们的这个老大。好，比赛继续开始，这里 Boxy 的虚空是选择先做一个挑战过渡，然后再去转分身符这样的装备，用来解火猫的一个炎阳锁。亚伯顿是先做了一个祭品，然后准备补笛子出团队装，
这样的话亚伯顿呢可能他中期刷钱的速度会比较的慢，把更多资源让给迪法师火猫，包括四号位的拉希克可能中期都会更偏刷一点。中路这个塔对 A 队来说是绝对不想放的，他们一直围绕在附近。对，这个时候 RNG 应该还是以推线打信息帮迪法师争取发育空间为主。是，这边一直在蹲人。亚巴顿的话其实 A 队不太可能会对他先动手，最多就是甩一些小技能。迪法师在运他的狂战狂战斧了，对，不到十八分钟狂战，速度是比那种无解肥的迪法师是要慢一点，但是十八分钟做出来已经非常不错了，这一局的局势来说。对，这里虚空大招快要转好 CD， 哎，下路打了一个阿托斯接替晕住，配合的是一个亚巴顿，看一下伤害能不能够。这里正好是伤害够，非常漂亮。花仙子他当时可以在原地放一个恐吓的，但是他放弃了。我看到大招是有的。地法师这边收一波矿。这波中路对火猫有点想法。这个时候 A 队飞机更新 BKB， 虚空有大招，应该说迎来了一个小小的强势期。然后蓝猫这一局应该就是不准备出吹风了，直接是出紫苑，要针对一下火猫。但是因为之前说过 RNG 是有亚伯顿跟毒狗双反手的，其实还好。蓝猫这边带线非常自信啊，他觉得现阶段带线对面那个一个硬控留人方面他比较自信，但其实他没有做吹风这种带线，其实是有点危险的，万一被阿住了就谋了呀。对，他不出吹风应该是有自信可以用滚果阿托斯吧。对，他是对自己的操作自信。对，这里突然的一个先手大，蓝猫直接是滚了一个全屏的范围滚出来，接一手拉控制很完美，这波木乃有一点大意，如果那关位置也关不到，这波位置有点僵啊。对，就是他正好是一个一左一右的位置，他够不着那个位置，关不到敌法。对，而且蓝猫这个滚是可以穿越虚空大的，就是可以跟虚空，如果说虚空大的好的话，就边缘大是能配合的。对，这盘虚空几个大大的确实非常不错。中路吹了一下飞机，但飞机有 BKB 直接顶起来反打，想强杀老路，还在往前追，这波是个十秒 BKB， 但走了一个高坡卡了一个视野，没什么问题。这边想反流了，就 BKB 时间不多了，被留住。但是蓝猫切入进来，马上中了一手 T， 漂亮！两个大哥都被击杀，两兄弟都被四位大帝给眩晕住，直接被秒。两个大哥，对，这波感觉就是飞机 BKB 没有追死之后呢，拉希克配合队友在追的时候，蓝猫还想过来再反打，就有点贪了。Nice 了呀！这波可以顺势逼一波中塔，这波应该说 A 队给了一波机会啊。是的，这波是蓝猫自己自信滚脸。大意了，然后这样的话就要葬送掉自己的中塔。这波杀对方双大哥是让 RNG 又是拉回了一些经济差，现在迪法师也是在快速的补发育。反观之火猫的一个出装，他出了个吹风就是比较稳健了，就是在拉扯方面他会在前面强势很多。对，这是一波回放，这一波就是蓝猫没有想到会滚到拉希克的 T 上。国师无双这一波应该声音很大。是，这边 Alliance 有点不太坐得住，开了一波雾，但有一点着急。两个人线上是个火猫，这个火猫是有吹风的属性很高，这两个人的伤害感觉是不一定够，看一下。直接是先手动，然后接一个恐吓，看伤害够不够。形影方离放大，啊，这里直接秒掉了。恐吓的控制时间还是非常长的。是的，这波伤害打的还是比较极限。技能都衔接到位了。对，其实 A 队是非常喜欢打这些小配合的。他们这个大节奏主要就是围绕虚空大来进行，但 CD 太久了。有来有回吧。对。这盘 RNG 还是要看莫奈迪法师什么时候能够出山。这边也是一个三号位的虚空，所以他点的是左边，
对，捡了这个时间漫游的 CD， 然后再配合二十级的时间漫游距离，是，就是力保在中后期还能照一个好大。对，也有可能他在后面会考虑去做一个 A 仗之类的。是的，打一个三号位的虚空假面的一个作用。其实这个版本三号位就是海选三核发育的已经比较少了，一般都是会选一个出大勋章保证核心更高输出的英雄。是，这波安吉是一个四人开悟，在敌法师附近想找一波对面的节奏，这波飞机是没状态的。这里是一个虚空还在跳舞、还在跳舞，先跳走火猫一个 T 没有踢到，撞魂找冰女，虚空卡士也 TP 跑掉了，应该是能收一个冰女，这个冰女直接卖了。刚才是没有这个虚空的一个视野蹦了一下，火猫也没有选择就是强追，追过来之后没有找到。对，这波冰女阵亡，她自己其实还是挺开心的，知道破了对方一波雾。对，就是五个人抓了一波冰女不算特别赚，但是上路这个二塔可以成功拆掉。对，这亚伯顿的这个被动包括拉希克的高等级恶魔吃令爆塔还是很快的。对，也是一个破塔组合。是的，他打出被动之后自己 A 的特别快。对，火猫再补电锤，蓝猫是已经紫苑了。这把对于蓝猫来说 BKB 是一个比较关键的质变装，因为 A 队这边其实没有特别强的反手救人点，要依靠虚空每波都大得很好还是比较难的。这里应该是看到蓝猫的位置了，得滚 TP 啊，滚 TP 了，高地上应该是没有人的。蓝猫有紫苑，但是火猫有吹风，讲道理还好。对，敌法师狂战斧之后呢，发育没有受到影响，应该也是可以比较快的更新出分身斧。是，不过我感觉他这个紫苑很有可能会切后排的土狗或者说拉希克，这两个酱油很好切。这里紫苑了哑巴盾，哑巴盾有笛子，在一个比较深的位置强行输出，哑巴盾这个位置看一下能不能走，先开大给套弹中了一个时间膨胀，队友在赶，但是判断了一下感觉这波打不了，来不及。对，他这个位置落单了，如果队友赶过来的话，虚空手上捏着大招随时可以反打，这波卖了是比较明智 的。这里飞机在 BKB 之后出蝴蝶，敌法师的经济已经是赶上来了，马上要超过飞机，已经分身了，下一件目前想出一个晕锤啊，虚空也做了一个分身斧，找到敌法开壳弹了蓝猫一手拉，漂亮，秀了一下，再弹一个，对，再弹一个导弹。毒狗拉希克应该是开悟蹲敌法，这波赏金斧有想法，蓝猫蓝不是很多，点了一个假眼，直接阿托斯大招，漂亮，这波绕后锅点前的蓝猫万万没有想到，飞机吓得直接开出了 BKB 选择撤退，这波 RNG 有点得理不饶人，吹风吹起来，吹风强行留住 TC 敌法师，看情况弹了导弹，女主飞机分身输出，并推了一下阿托斯接替，这波飞机应该也是很危险，还在冲后排，冰女再被捆住也被击杀，漂亮，这波真的是太完美了，花仙子赶过来还想留人，这波控制控到了火猫，虚空过来准备给输出，被踢住之后分身斧第一时间没开，时间膨胀罩住给关，这波 A 队打得有点乱了，虚空只能跳走，是打得有点乱，而且虚空这个大招也浪费了，这一波是拉希克绕后那一波跟敌法一起绕后排，正好那个时候蓝猫滚的蓝本身就不多，对，然后被敌法师 A 了一下之后就空蓝了，一个大招毁灭，这就是英雄的克制啊。这一波 RNG 在对方圣坛那个位置做的那个假眼也很重要，看到蓝猫的位置，而且看到对方圣坛其实是没有人在蹲蓝猫的，是的，而且旁边的飞机也是吓得直接开启了 BKB，其实蓝猫那个位置死了飞机直接 BKB TP 是不是也能走啊，因为敌法师大招已经用过了，是，其实飞机这一把有点打得有点急了，他的两个 BKB 的都是浪费的，这一局对他前面在河道那一波 BKB 包括刚才那波 BKB 这两个 BKB 都是没有打出效果来的，就是感觉 A 队这一局的三核的节奏在中期不是特别的好，飞机更新了蝴蝶，是，其实这一把开团来说的话，虚空最好是要照到敌法师这个点位的，然后蓝猫是可以去切后盘，
对，他们分工要明确，不能出现像刚才那种被打乱阵脚的这种情况。对，中期几波其实 Alliance 都是被各个击破的，都是大哥在比较奇怪的位置被抓，然后队友被迫再过来打。是。这一波 RNG 的抱团是被 A 队的一个高抬眼完全尽收眼底啊。虽然说刚才打回来了一点，但是现在经济并没有一个大幅度领先。是的，而且虚空假面这个英雄你真说不准，对他这个大招指不定来了一个完美大，就团战就很难了。所以 RNG 在视野方面一定要做到位。现在比较好的一个消息是老陆也更新大鞋之后呢，这一局能够解蓝猫紫渊的道具非常多，他们的几个核心基本上都不是很怕蓝猫，蓝猫这一局应该是没有什么单杀节奏的，只有毒狗落单蓝猫有机会。这里已经是开始打断兵了，蓝猫利用自己野区的视野和现眼打了一波断兵。这边 Alliance 想要推一下二塔，但是人不齐，我感觉就是尝试一下吧。后面再蹲飞机把人打过来然后再撤。蓝猫还在家门口呢。这波动一下想 BKB， 飞机是没有交，吃了一个替单放大招自己掩护一下。还没有开。看 RNG 这波在没有视野的情况下应该也不敢深追。是。他们现在上半区没有视野。蓝猫控了一个奥数，迪法师想直接出大晕来找一些单杀节奏。哦，虚空是更新了一把引刀。引刀第一波。下路找到迪法。交了一个扫描，这里莫奈意识很到位，直接踢中。其实我觉得蓝猫在没有 BKB 的情况下，他如果能先手秒掉这个虚空是最好的，大晕直接把虚空秒掉。这里飞机其实是一个落单位置，但是野区 RNG 没有视野，不清楚这一点。有没有往前追一下？但是有点远了，算了。有点远。还是在对方野区没有进攻眼，不知道对方其余人的站位。是。引刀虚空再来到中路，中路是有 RNG 的一个假眼，好像没有之前找毒狗，第一时间没有给到技能。看到一个亚巴顿顶前面，头有点疼，先撤一下。拿亚巴顿是没什么办法的，这个时候。双方这一局中期的经济差始终没有拉开啊，局面还是比较焦灼。我觉得蛮看先手的。就是虚空这个大招如果是打一个先手照面的话，然后包括蓝猫后排切到两点同时突破的话， RNG 这个团会有点难。但是 RNG 这边如果说敌法师把大晕跟出来之后，能先手把这个虚空或者说蓝猫直接秒掉一个核心的话， RNG 就很好打了。这边赏金符虚空是开引刀吃掉，下路蓝猫应该是这里边缘罩住了一个拉希克，跟队友有点脱节，而且亚伯顿也被罩住了，这个大放的还是不错。老路被杀不能买活，蓝猫直接滚后排找毒狗，毒狗关自己，然后亚伯顿这大招应该是要结束了，被飞机跟虚空假面集火。正面迪法师赶到战场，但是被行影放力稍微的秀了一下，冰女放大招，这迪法师只能避走，没有好的位置来切。蓝猫虽然说空蓝，但迪法师没机会放大。这波接的太突然了，毒狗的一个位置有点远，没有办法能够把虚空照大的队友给关住。对，这波虚空大的还是挺漂亮的，他大的那个位置呢大住了亚巴顿和拉希克，然后毒狗又关不了拉希克，先杀了拉希克，拉希克不能买。亚巴顿他在撤退的位置已经是往反方向跑，脱离这个战线了，这样保证其他三个队友能够逃离。他这个撤退角度已经做得非常完美了，但是刚才这个 Alliance 的先手问题前面有分析到过，就他打一个先手，然后毒狗没有办法能够关注队友救到的话，这个先手被大住的人肯定会被秒掉。是的，他大住了一个能救人的亚巴顿，然后蓝猫再去切后面那个毒狗。对，前面说到的是 A 队的先手他有两点位突破，其实还有一手花仙子的一个恐吓，他也能断一手后排，就是如果恐吓到后排的这个毒狗的话，毒狗也是很难关到人。是的，他可以配合己方的虚空大先手作为一个第二先手。这波 A 队的一波打盾让飞机是带了一个盾，蓝猫也更新了 BKB。 一个 BKB， 然后迪法跟着大晕。现在迪法是大晕锤之后呢，需要找一点单杀节奏把大晕锤的作用发挥出来。是的，但是 A 队应该肯定也是会格外的小心， A 队这一局的整体视野做的还是非常到位，特别是防守眼。
在主野区有真假眼，然后副野区的话双方是都没有视野。RNG 目前只有在下路的线上有一个线眼。啊，我看到虚空假面想做大引刀，他这一局应该是想大引刀配合蓝猫紫渊去秒亚巴顿。有这个说法。对，应该是有这个想法。啊，这里 RNG 的走位又是被 A 队的防守眼看到。不过亚巴顿是快莲花了。夜眼中但他们的出装我感觉思路很明确，很明确，很清晰，我觉得。对。就他做到这样的装备之后，会让亚巴顿他在前排卖自己的时候会有一点担心自己的站位。对，会有点压力。对，会有点压力的。这里赛苏也是先做了一个 A 仗，让自己更为灵活的可以牵扯线，然后再去补 BKB。虚空大引刀更出来，亚巴顿还没有莲花，这个时候 RNG 选择了一波主动开悟。这一波 A 队人站的还是比较齐的，虚空直接过来打先手，跳过来找位置，第一把大晕给虚空，分身补输出的机会秒虚空吗？漂亮，秒掉虚空假面，这波 RNG 应该是可以打一个追击。第一把是判断一下位置，把冰女身边，再来输出飞机，黄毛切后排，捆住飞机自己被E。泥法师先切死冰女，再来找飞机的位置，飞机开启 P6， 蓝猫滚进来，火毛一个吹风秀了一下，再替有没有魂，好像是没有魂了，火毛这里泥法师上来打了个被动晕，亚伯顿过来抢救，这里飞机应该是要交盾，还差一下飞机交盾，蓝猫自己是滚走了，这一波虚空跟冰女都不能买，起身守飞机没 BKB 的，如果灵魂猎手瞬间空血，泥法师输出，这里飞机应该是必死之人，再往前追邪影方灵，暗影之境结束之后直接也是被带走，漂亮，这一波，这一波太漂亮了，这波是敌法师他利用他的大晕锤打了一个先手，把能放大的这个虚空给秒掉了，对，这样的话 A 队就少了一个非常关键的一手控制，而且这个时候飞机是没有办法买活，这个高地可以退掉，这一波也是虚空前面大放的比较好啊，这一波是比较自信的，他一个先手跳到 RNG 人群当中了，而且第一时间也没有放大，中了敌法是一个大晕被秒。啊，这波 RNG 直接是一鼓作气破掉 A 队一路高地啊！可以。这里敌法是有大晕，虚空假面又被大晕锤了。有真眼。对，但是推了一手，这波 RNG 感觉可以考虑撤退，可以撤一下已经很赚了。蓝猫也是脚不沾地，赶紧跑。因为在别人高地的位置他能追的这个距离非常有限，最好是不要再冲高了，对，我们看一下虚空假面，这波直接盲跳对方的脸上，然后而且第一身不放大大晕啊，这波 Boxy 的虚空应该说是把前面那几波好大都给还回去了呀，他是不是没有读到这种大晕锤啊，我感觉他这个走位就一点防备都没有，对，而且他那个跳说实话队友就算他大到队友都不好跟，是直接跳了一个地形，这波失误是让 A 队直接被拆了一路高地，对，而且是中路高地，这波虚空假面的失误有点严重啊，中路这边又是打了一波，找到了一个亚巴顿，应该想打一套这个大引刀配紫渊的配合，但是亚巴顿已经是有莲花了解掉，然后还要持续追吗，这虚空有点凶，有大在找位置掩护飞机，找火猫的位置双倍虚空，看到 RNG 没有强救，还是把这亚巴顿敲死，因为刚才虚空的大不好照，他如果单照一个火猫的话后面有一个毒狗，他没有办法同时照住毒狗跟火猫两个英雄，他没选择出手，对，那这样抓到一个亚巴顿的话是反推一波，这一波但是高地是不可能上的，是的，最多拆个二塔，这个二塔我觉得放掉吧，不然这个强行打的话亚巴顿是需要买活的，是的，开了一个塔防把这两部车消耗掉，有点想打，这里虚空直接观察到拉希克飞机放大，亚巴顿买活，但是有一点晚，毒狗能救一手吗，给了一手关救一手，敌法师过来找虚空大晕分身，但给了一手推推，这个推推太及时了，是的，敌法师蹦到人脸上被罩住了，敌法师被人罩住有点危险，蓝猫兵都可以输出，敌法师带被集火又补了一手 BKB 的拉，敌法的位置很危险，要点个紫苑被秒了，敌法被秒不能买100秒，这波 RNG 要赶紧撤，毒狗选择买活，毒狗买活 A 队的状态也不是很好，又强行留住一个火猫接一个迷宫，
莲花解掉，放魂给关，亚伯顿只有大招这个位置。火猫先撤回来，高地上面被发现一个拉希克杀掉，拉希克买活，亚伯顿这里大招开起来。交大 A 队已经占了足够的便宜，这一波。对他们现在都没什么状态了。全员撤退，啊，这一波刚说完 Boxy 虚空失误，莫奈这个敌法的深入追击啊，也是有一点拖大。主要是他的大兵已经用掉了，他的大兵用掉之后再往前蹦的时候，他没有技能可以留人。是的。这波我感觉是沟通失误，他们肯定是指挥想要往前追的，但是后排的队友没有往前跟上。对，有点跟虚空那个 B 地形有点像，就是虚空跳地形跟敌法师这个往前的 blink 都是队友不太好跟的。对，然后虚空那个大招就相当于一个河道一样，隔断了他跟他队友之间的一个距离。是的，这两个人都是加过天赋的 blink， 队友讲道理是有点跟不上。是的。像这一波其实 RNG 又是把刚才破路的优势送回去了不少啊。是，还好是没有说溃败吧。对，没有被破路。对，没有掉高地的这个塔。对，但是交了两个买活。我们看这一波，这里虚空第一轮输出，然后敌法师大晕，大晕用掉了。对，用掉了，然后在这个位置有点孤军深入了。对，这一下跳得很远。对，这一下真的是送入对方怀抱啊！这个天赋这还不如不加。对，亚伯顿想过来救，但是虚空正好是个边缘大，亚伯顿一头撞进去根本救不到。是，火猫也不敢再往前飞魂。对，这一波打的有点失误，有点冲动。这样的话，应该说又把双方拉回到同一起跑线上。对，有来有回。是的。然后我们看现在的一个情况的话，是 RNG 选择开了一波雾，然后中路是找到了一个飞机。这波开雾还是要靠敌法大晕腿打先手，但飞机有撒旦，说实话不太好秒。啊，敌法露线了。双方可能会这个僵持局面到下一波盾团啊，肉山是快要刷新了。飞机准备更一个金箍棒。风假面也是在出 BKB， 蓝猫在补林肯。对，火猫这个钱是够出 BKB 的。两边真的就看谁拉扯的好。是的。虽然我目前看，其实两边都是有通过一些就是失误，然后抓到对手失误去打赢的团，而不是说是我们这个五打五中路直接撞上的那种团战，都是有一些失误被抓到的开的团。这一波赏金浮点双方互交扫描，这里虚空还是强行控到之后蹦走。这个时候除了敌法大晕之外，其实对于这个虚空假面有点没办法。他这个点了天赋的时间漫游，包括有分身符可以解联想锁。是。现在地图上 RNG 这个视野其实还可以。嗯。这段时间是视野不错。在己方野区没有对方的视野，然后在对方野区点了两个假眼。这一局两边拉扯技能真的好多，包括刚才花仙子，我看到他跟了一个盘子啊，就第一时间你也没有办法去把花仙子给秒了，就两边真的都很难拉扯。你看敌法师有自己有一个盾，然后亚巴盾有五光之盾可以救队友，然后队友又有关。对，包括火猫出了 A 杖之后又非常灵活，就是两边其实打团会拉扯上来说是会打得非常精彩的。是的，双方应该是有四个可以有位移技能的大哥，然后还有很多战友都是有自保装或者自保技能。对，什么推推啊这种自保的装备。哎，这波大引刀虚空又是站在高坡位置看到了敌法师，这里圣坛位置不敢贸然动手，敌法想避过来大晕花仙子也是被跳走。肉山马上刷新，双方在这个位置提前开始僵持了。飞机更新了金箍棒，这个飞机的装备已经是比较豪华了，马上25级，火猫也快25了。火猫这一身装备其实也是以拉扯切后排为主，正面的一波输出能力并不是很强。飞机进来看到盾刷了，直接开打，队友掩护在附近。跳上来的是敌法师进来看一下情况，哇，罩住了亚巴顿跟敌法，给一手关很关键。
但邢颖芳林恐吓砸到了迪法师，蓝猫第二时间再切入，三核 BKB 全开起来，要强秒迪法师，迪法师被秒可以买活，猫奈选择买活赶回战场，而蓝斯马上往回撤退，看一下 RNG 这一波有没有机会留人，正面留出一个邢颖芳林杀掉100秒不能买，包括这里冰女应该也是要死，这波迪法师买活应该是可以控盾，是这波买活的话，因为 A 队把所有技能都交掉了，哎，这里还在追火猫，包括地表导演找到了一个飞机给大招，虚空跳走，飞机残血，飞机应该是要交了，还有个蝴蝶还比较硬，再避过来马上追蓝猫，直接滚进来强打，中了一个岩羊锁，蓝猫没有 BKB 的蓝猫跟着飞机再一次阵亡，漂亮，这波团战太关键了，是的，这个时候其实直接选择拆，对，这个蓝猫又是跟飞机一起阵亡，给了 RNG 一波拆基地的机会，蓝猫选择买活，其余三个人买不了，蓝猫进来强打，这里又是一个被动晕的触发，虚空假面也阵亡，不能买活，只剩下蓝猫一个人，冰女也可以买活，蓝猫是选择了一个滚 TP， 但是兵线并没有被断掉，冰女买活显得非常的软弱无力，直接拆甲打出了 GG， 哎，对，敲出 GG， 恭喜 RNG 拿下了这场关键的败者组 BO1， 最后一波团战RNG 真的是打得太漂亮了，不得不说这一局 A 队大哥也是挺给机会的，是河道当时是虚空先罩大罩住了关键的敌法师、但是毒狗真的是非常关键的一个关把敌法师第一时间救下来了，虽然说后排的技能 A 队给的也很到位，把敌法师秒掉，但是敌法师吃了所有技能之后他选择了买活，然后把技能顶掉之后买活之后再切到战场来把对面击杀掉，太精彩了，最后一波团战，当敌法师买活之后呢， A 队知道自己没有技能肯定是要往回撤，然后正面死两个酱油，但是敌法师跟火猫的超强追击能力留住了飞机，然后蓝猫过来救飞机，又发生了同样的剧情，被火猫捆住，蓝猫没有 BKB 也被击杀，对， A 队这个阵容打到后边其实他们发挥是非常不错的，但是这一波虚空把大招放完之后他后续的一个作战能力就没有了，是的，好的，那么我们把下面的时间交给分析台。好的，那么也是恭喜 RNG 在这个非常残酷的 BO1 单挑当中的话呢，是挺住了压力啊，取得了这场比赛的胜利，进入到我们本次比赛的下一轮，真的是非常的惊险啊，也是非常的刺激。不过刚刚中间有一段，因为我们在这个来到了户外小型的时候，有一段我们是断档了，请几位帮我们脑补一下吧，发生什么过程？好像是有一波是迪法师通过买活，然后 all in 把他们给带走了，对吧？就刚才最后波团战嘛，因为他们全部的输出都秒那个迪法师，然后最后迪法通过买活打了一波反扑，感觉全场有点惊心动魄啊！我觉得 A 队一开始我们选人好像是点错了，然后开始打的局面大优，然后又各种失误犯回去，然后 RNG 的话这边也是。把握到一些机会吧，但是中期感觉有来有回，两个队的实力还是非常接近的，整体来看的话这把还是一个比较惊心动魄的一场比赛嘛，就两边都有机会取得这次的胜利，没错，哪边说的话都非常可惜，我只能说输的那个队伍很难受，好吧，现在 对，其实这一局的话我就感觉是有因有果的， A 队的话飞机很有可能是想办掉然后点了出来，但是他们出了这个奇招之后，由于自己的虚空其实本来选出来是打大哥的，然后转了一个三号位，三号虚空就有一个弊端，就是他这个英雄如果打三号位不出输出装的话，他团战就大招的一个释放就很重要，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在中期的团战的时候，虚空的一个大招释放都很有压力，甚至说有失误，我觉得是的，我们这边的话也是可以来回顾一下这场比赛， RNG 是最终怎么通过自己的拉扯来取胜的啊，这应该是他们最后一波团战，这一波是买活的敌法，其实买活敌法出来面对没有大招虚空，买个活，对，没有大招的虚空是没什么压力的，可以随意的切入。他们其实已经撤得很果断了，打完那波团，敌法一买活，立马就撤了。对，但是没有撤得掉。是的 ，RNG 的追击能力太强了，有火猫，有敌法，两个都是带切入的。然后这波好像是蓝猫出来打了一套，但是并没有什么效果。可以看到 Lance 应该是非常的不甘啊，但是在最后对方这个高压 BGD 的情况下也是无奈只能敲出 GG 了，是的，